你说，说不就呀？不就？先能不能碰？你今天脸还挺香的，你今天香香的。要不我下了，行不？啊，你一直这样整，神经病吧你？咋了？累啊，头晕。我觉得你好离谱啊，大哥。啥了？哇，老公这口气吹得好棒啊！这口气是很有气势。对啊。你看，说脏话。我今天头发抓得这么好看。这个脏话，我弄一下，你更好看啊！我自己弄。你今天有什么区别呢？不要再动你的头发了，啊？就这样。啊！你看，还整？我们都已经过了十二点了，都十二点了就不整了，行不行？我们现在安静一点，行不行？你打我干嘛？你再吹！你打我，咬你！啊！你敢？你老打我，吓死我！你真快啊！你别吓我呀、啊！你不要再搞我！你再搞我！再搞我！你再想办法吓你！不可能！你都等着！你再敢搞我，我就想办法吓你！你等着什么？你看都已经，你还打不打我？你还头晕呢！你别打我！好，现在休战，你别打我了，你别打我！你看你还头晕呢，你还一直搞，你也头晕，你还打我呢？你再打我就把那小葡萄给戳破，把小葡萄给戳破，让你葡萄漏气，让小葡萄漏气，想出来了吗？看有没有点雏形了。你以为这那我的嘴也不是仙丹啊？哎，现在够不够了？还是我的又没有那么快的。现在你我不知道，你过来看一下。哎呀，好了，别亲了。我没有亲你啊，谁在亲你啊？我在治疗我的脸。嗯，够可爱的。啊，你咋这么可爱？好了，快坐过来吧。等我坐过来，我害羞。你又害羞了。要治疗一会儿。自己要亲，又要亲完又害羞。我先治疗一会儿先。今天穿的袜子好干净啊，看着可诱人。行吧，摸着袜子也送的。袜子也送的 ，Sherry。对啊，看着很好吃的感觉。很好吃，这是蛋糕啊，这是一块小蛋糕。嗯，我吃了。现在不能吃。